哦，这边，哦。你看这个斜对不对？它有一个导览，对不对？有一个导览是你要可以爬上去。真的假的？原本要问你们要不要预约。爬到这个桥上面吗？这也太可怕了吧！这太恐怖了吧！大明门桥，这太恐怖了吧！旁边这个有这个桥，它就是另外一边爬过去，爬上去，爬一边，另外一边有一个地方很 OK 就可以爬上去。真是可怕！真的有一个地方是可以爬上去的，然后看起来很恐怖真的，多岛。我看到漩涡了，是不是下面那里？对。哦，靠，很大哎！这里。你看下面的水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这里，这边下面，正下面，正下面，这边有看到吗？这边对吧？它水流很快。不行，我怕我的等下章鱼飞出去。可以没有办法再让你买一次棒棒。哎，小只的，小只的，哎，好，我买给弟弟。下面很多鱼哎，下面全部都是鱼哎，好多鱼哦！你知道出发看到这么多鱼，会觉得自己也很多鱼哎。好啊，等下去船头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唱那个啊，妹妹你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。我是 Guy， 名门漩涡是因为濑户内海与太平洋之间的水位差，加上名门海峡特殊的 V 型海底地形，导致涨退潮时海水高速流动而形成的世界自然景观。在春秋大潮的时候是规模最大的时候，那它最大可以达到20公尺，时速的话是每小时20公里。当海面高低差形成的落差，海水从高处涌向低处，在快速与缓慢的水流交界处产生漩涡。哦，这边，哦，好急！扩散开来了。战国时期的这个地方，他们是产出忍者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地方，他们以前好像叫做木叶忍者村，后来他们就有一个漩涡鸣人，罗生文。对。说那个漩涡鸣人搭配那个什么，名门漩涡。名门漩涡的绝招。听到我一开始要解释说，都自小本人有身心障碍。搭完漩涡观潮船以后，我们来到了大明门桥纪念馆。淡路岛当地的特产有淡路岛和牛，还有洋葱、章鱼、布拉希等。那我们这一次就是来到了这里，享用我们的午餐，顺便看看有没有办法吃到当地的特产吧。
蛮多人点。然后右边是丹路牛的，看起来超好吃哎。牛肉。对啊，这看起来超好吃哎，3960是多少钱？800块台币。然后很章鱼丝。哦，对不起，就我要。你要点这个了吧？点这个8800这个。这看起来超好吃，可是这个很。章鱼。对啊，点这个。然后后面是那个阶梯式的生鱼片。对。天国的阶梯。5500的饭。你点这个。好，我点这个啊，在后面这个有一个6400的，这个看起来更好吃，这还可以，这还有包肉。点这个啊，一个是龙豆的，这个是海鲜的，5500的是海鲜，因为它海鲜小菜。哦。你要肉还是？肉吧，淡路的。你点淡路牛这个啦，60。哦。他说先喝一杯洋葱汤。是啊。对。它这2个颜色。不然买一个白色的好了。也可以啊。那是长袖吗？长袖。长袖啊，就是这个。好 M 就好，哎 M 就好。S 我怕那个穿起来太憋。啊，选白色啊，选白色。哦，你们选黑色。没有，我黑色的都太多了，不想黑色了。哎，这个好像很赞哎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那个酱吗？这可以带回来吗？这不行，这有肉，对，不行。真雕使用，这是什么？它是干的雕哎。干雕。哦，这里啊。好了，我就这样，我要去结账了。但是清兵战士手中无天，在此抽签。有，是吧？是哎。那个。好啊。这边是什么？无敌海景啊！超级海景佛跳墙。太漂亮了吧！排队，我去过来拍一下。那个就是那个、啊，前面那就是那个桥啊。就我们刚刚就坐船到那座桥下。哦。对啊。几点了？你看你说。看感觉可以先拿。快10秒。后面一点。这样有吗？10秒了没？有了。
好了，有吗？有。好好。好像很难夹中。这样。它里面有那个啦，有明信片，所以要有那个漂亮的明信片啊，这个，哦，真的很漂亮嘞。窝之道是设置在大明门桥车道下方的海上散步道，全长450公尺，可以站在距离海平面45公尺的高处，透过玻璃的地板，俯瞰世界3大潮流发生地之一——明门海峡的漩涡。从上面俯瞰整个海景，真的太壮观了。这里是哪里？谁知道？我知道。